好来，志伟要补充。对，我觉得因为一开始我就有关注这个新闻，但当时其实我觉得日本的媒体是很配合警方的，对，他也不会去透露警方掌握什么讯息，真的跟台湾的媒体不一样。我们如果台湾的话，早就跑到警方前面了。对，那真的哈，那所以一切都是在就是像刚刚瑞德哥讲的那样，但事实上就是说，你从后面，所以到底日本的新闻业发达吗？其实应该是发达，发达啊，怎么不？他们就很配合警方哦，所以你也会这样是好还是不好？我觉得这样子要破案是不是比较容易一点，才不会让这个嫌犯知道说不会泄密。那我知道现在有什么状况，我应该要去赶快把尸体埋起来或干嘛。那当然，热德哥刚刚讲说预谋这件事情，是因为你是一时冲动还是预谋，这个罪行是有完全不一样的逻辑。那当然就是说，有人看到说他被他这个继父在五金行打嘛，那这个小男童呢，他也有跟他的同学讲说他不喜欢他，而且他这个继父不喜欢在他面前提到他的原生爸爸，然后也不喜欢他，他也不可以叫他爸爸，但他当然也没叫他爸爸啦，他都用大叔来称呼他。那因为比较特别的一点是说，如果你跟这个孩子是相处很好的。刚刚瑞德哥有讲说，他10分钟就去报案了。第一点，就不太合理，应该急着要先去找嘛，这么快就报案，当然报案也许是一个冷静的做法，不过他做的那个海报就速度很快，然后特别是做海报速度多快？他就很快啊，就是报了案之后就开始发海报啦，说他孩子要协寻那你不是知道他怎么了，你干嘛要做这么快做这件事？第一点，然后第二点呢，他有去拍他那个鞋子，就是那个鞋子还不是说脱掉之后拍的，因为他的寻人启事里面有说他穿的什么样的鞋子，那个鞋子是他几天前穿的鞋子拍下来的，所以就等于是说很刻意，你很刻意拍这双鞋要去。你有翕恁囝鞋啊不？我翕上的翕别的，我乃特别去拍他的鞋子，除非今天是要讲说这双鞋我送他嘛，对不对？那然后你看，先丢书包再丢鞋嘛，那你又很清楚的知道那一天他是穿这双鞋出去，所以这不是此地无银300两吗？所以这个爸爸的这个继父的行为，其实很容易就有破绽。那他为什么尸体要不断的搬动？也是因为就是可能因为开始本来没有派那么多人，我看一开始新闻是说有出动人去找，那他可能发现有人要来找了，那我要赶快搬尸体到别的地方，不要被找到。但你也不晓得为什么他会只是搬动他不是挖。我们看以前的一些命案很难查的什么把它弄到水泥里面捅尸的嘛，对不对？或挖埋在土里面，你要找也不好找。是，但他没有我觉得他就很奇怪。其实这个案子里面还有一个人真的很值得讨论，就是他妈妈。对，我正要讲啊。对，因为一般来讲就是说，你的儿子死了，你对于你的另一半，他的很多反常，你应该会质疑的。对，一在去的啊，对啊，阿姨平时咧翕鞋阿姨都没惊慌，就觉得说其实是异常的，或者是我是说，到底妈妈后来知不知道是他杀的？对，如果是知道他杀的，而他又假装成跟他一起去找尸体，对，这事情也不得了。不过我先讲一下因为我是凡人刚刚不是说警方说，你的这个行车记录器你有删对不对？讲起来那讲到我就惊死对吧？因为你没想到，因为你做他该水做贼心虚嘛。对啊。第二个，行车监视器，你小孩没有下车你又说你有下车，我们嚇死了嘛。你好像被拆穿了嘛。我那时候为了做节目，我真的就请刑事警察局帮我做测谎。那测谎很简单，然后我给你测谎，然后呢，他就把我的心脏这个额头手就是那个会看到你的波动，都迄个啥，迄个sensor感应器给它量起来嘛，量做一线好，伊就是讲我到底我会不会出汗，我心跳会不会加速，我的脑波有没有不一样，这样，怎么测呢？他就说好我跟你讲，1、2、3、4、5，你心里内心写一个数字，握在纸上，或者写在手上，对，1、2、3、4、5，你写一个，然后他就开始问，然后他说第一次你要把1、2、3、4、5，我问你的时候都要说不对，都要说不对，好，然后他猜的对不对的意思？你手上写的是1，对不对？不对，
手上写的是2，对不对？不对。手上写的是3，对不对？不对。手上写的是4，对不对？不对。手上写的是5，对不对？不对。所以你中间有一个说谎。有一个说谎，对，他知道你说谎的时候的表现。对。哦。第2次他再问，你手上写的是1，对不对？不对。手上写的是2，对不对？不对。手上写的是3，对不对？不对。手上写的是5，对不对？你都乱掉，本来要讲对，不对都乱掉。他竟然4跳过去。对。他会跳过去。他已经知道了。他已经知道了。他已经从你所有，因为你刚有一个是说谎。对。啊，我就手上写的是4。对。然后手上写的是，当我讲说4不对的时候，我就说谎了。对啊。所以那个，他后来给我看我的那个曲线啊，写到说，讲到4你说谎的时候，他是跳起来。对，对。我就想说，我怎么那么愚蠢？我为什么不是50万人中间的？不是这个在这，你想测试自己能不能说谎？我想要知道说测谎到底准不准？对，好啊，我认为是蛮准的了。我讲实在话，因为看那个影集，一般测谎不就是针对他，你有没有犯下这个案件？你要不要好好交代这件事情？那我没有犯，我要交代什么呢？对，然后就开始丢一些东西啊给他看啊。然后他问第3次，他说你手上写的是4，对不对？那你还要讲不对吗？没有啊，我就说对啊，结果就是那个叫什么？诚实招供，坦白从因为就是你的心跳、脉搏跟你的皮肤电阻了。对，还有我们说谎的时候，人在说谎的时候，会有一个古代的印度就知道了，会吞口水。有些人说谎会咳嗽，或是吞口水，会有一些动作，因为他在开始说谎。对啊，那还有一个人会真的会咳一下呢，那就是在说谎，因为他一直咳。还有他不说谎的时候不会咳，说请勿对号入座啊！我们只是就案例谈案例，真的会，因为你会开始他也会吞口水呢，还有眨眼睛，还是会口干舌燥。还有一个，但是不能教啊，还有一个你百看百准就知道你在说谎。是哦，对，没在供掉。因为讲了以后，天下的男人都会骂我。那就广告时间告诉我们。有意思，有意思。好，那我们来请教一下翠芬，你怎么看？我看的话，会觉得这个继父的杀人动机是什么？心理？我会觉得我先从他的那个说的话跟行为来看，我是会觉得是因为孩子不服从他的指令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。那他一直说自己是一时冲动，他是已经在自我保护了。那他会用勒毙这个方法啊，我是会感觉这是一个高度情绪暴力的一个行为。那触发点最有可能就是孩子不听他的话。那大家要想哦，他自己也有一个同年龄的小孩，10岁，我抛弃我自己的小孩，我不照顾我自己的小孩，我来照顾你，然后我来对你好，你还这样回馈我，其实他内心会有一个罪恶感，再加上一个愤怒感的交叉作用，所以他们双方的冲突一定是越来越高。那他也有打这个小孩，那另外一个这个小孩就是不跟他讲话，所以他对于这样的状况，我相信是一个长期累积啦，所以他高度情绪，然后再加上他想要控制这个小孩，以至于就发生这个大悲剧。不过像刚刚郑大哥你有问啊，就他犯罪之后，到底他是预谋的，还是后面他才决定这样做？到底是在车上发生一个冲突，他一时失控，一时冲动还是预谋？对，那会看因为一时冲动跟预谋罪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自己觉得啊，他在预谋还是有一点可能性。如果说他搜寻那个弃尸这些，他都是在杀死这个小孩之前就已经去 Google 了。对。然后我觉得他预谋的可能性就是高的。但如果是之后才搜寻，那有可能他真的是一时气不过，理智断线。然后在极度的愤怒下，的确有可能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然后他后来做的都是就是盖证据，但我觉得他有一个我觉得蛮值得讨论的，他就是像刚刚志伟说的，他快速去印传单，然后公布孩子鞋子的特写，那这个行为的确是蛮异常的，因为一般的爸爸妈妈在这样的慌乱下，可以找出他的生活照，所以拜托帮我找我的小孩，然后他会去特别，而且他要我们去找到这双鞋子所以我觉得他心理状态蛮特别。如果说一般我不要你们找到这个小孩，我不要找到书包，也不要找到他的鞋子，
那我一定不会公布给你们。对，如果我真的要掩盖的话，我不会公布给你们哦。因为是他载出去的，对，其他人可能也不晓得他穿什么鞋，对，不晓得他穿什么鞋，但他特别去特写这个部分。